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我想解决我女儿咳嗽的问题。哦，我那个看到一艘小船呐、就人家划的那个船呐、呃就是从那个岛上啊划回家啊，划回家划回家的时候，好像满身是汗呐，满身是汗呐，这个就照前面的一个场景了两个人在船上满身是汗的，满身是汗的以后，慢慢那个没那么热了没那么热了，但满身是汗，汗把身上蒸发走的时候，带走人的热量带走人的热量，因为前两天人太热了以后，就是感觉器官有点麻木了感觉有点就没那么灵敏了一直处于高温状态的话，没那么灵敏了实际上这个时候，人突然那个没有那个东西砸下来了没有东西砸下来了然后呢，又是夜里边，黑夜里边啊，周围环境就明显温度低了相当突然一下子由原来的那个很高温的环境，一下子都变成那个周边正常环境的温度了，相当于突然一下子温度降下来了，温度降下来一个吸进的冷空气吸进的冷空气在鼻子到呼吸道那个过程当中突然一下子冷了。突然一下子冷了以后，引起了那个呼吸道的痉挛，咳嗽但没有炎症，炎症没有，是那个冷空气引起的冷空气痉挛引起的那呼吸道的痉挛，所以呢，呼吸道吸到冷空气以后呢，就咳嗽了是吸到冷空气引起的，吸到冷空气引起的好像在那个划船呢呃，那个冷空气引起的冷空气引起的哦，你说现在你说这样的话，我们你说回到家以后我们在温暖的房间里多待着点，呃回到家以后，我们在温暖的房间里面多待着点。在温暖的房间里多待着点如果房间里那个比较炎冷的话，就开点暖气哎，这样呢，慢慢，呼吸道的那个呼吸的那个空气变暖和起来了变暖和起来了变暖和起来了，变暖和起来了然后呢，暖和起来以后呢，你说那我们把身上那个以前出的那些汗呢实际上已经干了已经干了。但是呢，就相当于前面出了好多汗以后，就是黏黏糊糊的，好多东西粘在身体上也不舒服也不舒服。实际上就是现在相当于现在我看到状况好像体温正常了我看到的，现在这状态看的正常的。然后就是，就是相当于前面一直在高温下，然后突然一下子转正常以后，又加上一个外界环境温度低，再加上一个自己的灵敏度下降了嘛，就是因为前阵子高温引起的，灵敏度下降了所以这样的情况之下呢，要自己给自己找个舒适的环境相当于都在房间里待，少到户外冷的地方去，然后呢把身上洗干净，小孩子的包括自己的，就相当出了好多汗以后，黏黏糊糊的就，沾了还有其他东西之类的，洗干净，这样的身体机能慢慢恢复正常恢复正常，相当于就是说如果不排卵，这个场景还在那个倒回家的水路上，还在小船上，相当于这个场景还在定格在小船上，所以呢，就是好像定格在那边的话就相当于这个因素没解除的，还在那边呃，
还在那边的话，就咳嗽慢慢，就是最后会变成慢性咳嗽啊。相当这个信息人停留在那个信息上了。现在今天排了以后呢，就把人场景呢从那个小岛，回家的那个水路上划船那个场景，这过了过了，进了家里的环境当中了，场景改了啊。相当于你本来就你们两个人一直在船上，一直在那个小船上，虽然是那个高温已经退去了但是呢，还在那个，在那个温度比较夜里，温度比较低的地方在划船一直在划船，这个动作一直跟着你这个信息就相当于没有跟着时间往下走在临界看来就是你停留在那个点上了，现在就把你那个停留的点呢拿掉了，拿掉场景回到家里了回到家里了，那么就相当于粘在身上的一个东西就相当于就是那个信息就跟在身上一直停留在水上面，现在相当于一刀把它砍掉了，身上相当于长了一个什么东西没用的东西粘在身上了，现在一刀把它砍掉了，砍掉以后把这个信息斩断了，斩断以后现在那个场景主要在家里了在家里以后，然后呢呼吸到这个环境是温暖湿润的空气这样就不会是冷空气刺激到呼吸道不会刺激到呼吸道这样子总是咳是这么一回事现在就场景切换掉了，切换掉了，把时光往后推了，相当于你原来一直在过去的场景里边就前阵子的那个场景里边现在把它了了解掉了两个是同一件事情好的，好的，谢谢。好，那就这样